我一速就135，我去不等死吗？没事，他要是追你，我大不了跟他拼了嘛。我才不信，你刚才恨不得整死我，你还会为了我跟他拼了？我不信你啊！我不信你，真没呀！别吃了，别吃了，给我们吃点儿，给我们吃点儿。你知道这块肉是我们的吗？没礼貌，不要脸！这块肉是我拿来喂狗的，你吃了我的狗怎么办？哥，他说你是狗呀，哥，他说你是狗呀。兄弟们，真走家，我又不是狗，我是龙，我吃狗食我也是龙啊！真龙天子，无论走到哪都是真龙天子。你看，像猫猫这种啊，哎呦，咋的？你家锅碗瓢盆要继承啊？还真龙天子上了？呵呵，我问你，家真龙天子继承锅碗瓢盆啊？小朋友，黄云。哥，我助人为乐呢，哥，我看这小龙，哎呦我去，卑鄙的这个什么云，黑云呀，这黑什么东西？他太卑鄙了。哎我天，这个黄的跟那个黄的有关系吗？大哥。干嘛呢，哥？金色传说，大哥，你认不认识一个叫做黄云的小龙？那是我兄弟，哥，是你兄弟，我就放心了。是你兄弟就放心了。你兄弟，那我就没打错人啊！你兄弟已经惨死在我的嘴下，啊！你兄弟是个纯废物，干啥不行，吃啥没够。原来是有你这么个大哥呀，啊！一看你就不是什么好东西啊！打你小弟就打对了啊，没毛病。今天你小弟死了就是我干的，哥。我天，吓死球了！他那废物大哥也来了，哥，他那废物大哥也来了，哥。我没他跑得快啊，差点没了啊！还好我急中生智，左拐。完了，我移速700多。别呀！哎呦我天，哥，您猜刚刚怎么着？啊、怎么着？刚才这大黄龙看到你把他老弟杀了，哥，我跟他大战了300个回合，哥，而且我坚定立场的选择了你，哥。那小龙的事，大龙出来掺和算啥？就是，仗义。我从小就仗义，哥。太仗义了。哥，有动静啊！我不占你便宜，哥，我把这小龙肉拿走，哥，我们分家了。嘿，我也不跟这。你咋不在那边吃呢？你咋不在那边吃呢？因为这个考核官刚刚给我打了一顿，我怕他。呀！哎，这谁呀？这不是你吗？我哪有那么大？对哦。我吃激素了，我也不能长这么大呀。兄弟，你素。你为什么跟我兄弟穿一样的衣服？你想学他？囚徒。哎，你这名字。囚徒。有意思。囚徒是不是那种被关在里边的人叫囚徒呀？我是狱卒。什么狱卒？囚徒不是那种被关入天牢的，不就叫囚徒吗？我记得我看古装电视剧。不知道。不是吗？
难道是我记错了？对呀，囚徒。狱卒吧，关监狱。狱卒不是管事儿的吗？他是囚管监犯狱的。吧？不管他了，我先吃饭吧。小黑你，怎么穿？皮肤灵儿。哎呦我天！哎呦我天！哎呦我天！我去！哎呦我天，这大哥这么凶吗？哥，为民除害，为民除害呀、哥！哥，你知道这小黑刚才怎么着？黄八哥，这小黑刚才过来，刚给我一顿打，非得让我穿上他的狗皮，还把我肉抢走了。大哥，你这为民除害呀、哥，救了我和我的女儿呀！他听了你如此的动静卑鄙，，正是如此。黄八哥，真乃英雄豪杰，盖世英雄。吃，哥，吃。呀，跟我说，满腹心事，他现在要倾诉。非常的歹毒。行吧，我先摆出一个质疑啊，让他觉得我认真听他的话了。我先质疑他一手。等他说出来原因，我立马装作恍然大悟的样子。我带俩老弟，哎呦我天！你刚才好像找了一个不得了的人给你背黑锅呀！妈呀，这死墙头草，我操了！大哥，就是这个卑鄙小人把咱兄弟打死了，哥，这个卑鄙的小人呀！不是，你干什么？大哥，他这是什么意思，哥？你把我们跟你混作一谈了？你是反派呀，我们两个是正派呀，怎么？你听说过吗？山鸟与鱼不同路。你这种卑鄙的家伙，就知道大龙欺负小龙，以大欺小，以多欺少。哥没说你们啊，哥，我说这黄八，大哥，狠狠收拾他。哥，刚才吃肉的时候不是这么说。哎呦我去！哎呦我去！哥，为我囚徒兄弟报仇呀！哥，囚徒是我的掌中宝，肉中钉。哥，我拿囚徒当我亲兄弟看待。我们刚才都拜把子了，那是我异父异母的亲兄弟啊！哥，我囚徒兄弟死了，我也不活了，我要淹死我自己，都别拦我。去吧，正好他一个人寂寞无聊，你去陪他吧，赶紧去死，快！都别拦我，快去陪他。哥，我们兄弟之间的情谊，不是你们能想象得到的。行吧，那就算了。一起吃了2分钟饭我忘不了我兄弟啊！的情谊啊！让我再看他一眼，都让开，让我再看他一眼。你这样，你想他，你就把他吃进肚里，放进心里，行带在身边，浪迹天涯，行走哪儿都有他。哥，龙在江湖混，忠义2字当为先呀。哥，没错。